另外，行政院中部联合服务中心又讲要带动着这观光的人潮，就着这大学来主办着表演活动。伫10月29号暗时5点半到这7点半，伫湾林火车站邀请着这中华精英团艺团，也有东北扶轮社，甲这台大学等地单位来进行着精彩表演，也会和这来往的旅客都当欣赏着精彩演出。精彩表演和湾林火车站是显得真闹热。这项活动即将要伫10月29号暗时5点半开始来演出，邀请来自中华精英团艺团、大学学生社团快闪表演，真侪项精彩表演，让这往来旅客来欣赏。所以这次蔡处长邀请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说，要来热烈响应这个活动哈，那让我们这个高跟鞋跟着去旅行哈。那所以说我们刚好我们东北扶轮社说我们的内轮就是我们的夫人哈，有成立一个战鼓队哈。那希望我们的战鼓哈能打响我们这个艺文活动的第一炮。大学公关社主任表示，这摆活动都要讲真精彩，每一个不同款的社团表演着各种不同款的节目，让这来往的旅客欣赏着热情又个精彩表演。希望透过着表演活动，增加着旅客人潮，带动着地面观光。战鼓队的这个赞助演出以及我们彰化精英传艺团，他们在今年暑假在乌克兰有做国际的演出，他们把他们的节目也带到园林这个地方来。最重要的，我们也商请了大业大学的4个社团，那他们也由他们优异的这个演出一起来共襄盛举。演奏着这片美妙音乐声，和现场的民众拢是听了真入迷。这款精彩表演节目，伫10月29号，拢会伫湾林火车站为大家来演奏表演。主办单位也邀请民众参加这项活动。中视新闻柯素媛湾林报道。